行政院公布振兴券方案，预计7月1号要登记，7月15号上路。玉里镇民代表徐玉珠表示，由于7、8月份是暑假期间，更是玉里镇各部落丰年祭宜，希望镇公所可以推出安心旅游，更搭配振兴券，让玉里镇旅游更亲近。行政院公布振兴券方案，预计7月1号登记，7月15号上路。玉里镇民代表徐玉珠表示，由于7、8月份是暑假期间，更是玉里镇各部落的丰年祭宜，希望镇公所能够推出安心旅游，更是搭配振兴券，让玉里镇的旅游更精进。7月1号开始，我想说我们8月有丰年祭，8月有金针花祭，这个有暑期特别多的活动，然后政府又出了一个这个振兴券，我那天好像有跟科长讲，运用一下，怎么把这些游客拉来我们玉里镇，让我们的经济促销一下我们玉里镇，然后让它经济蓬勃发展。除了各部落的丰年祭之外，目前还有部落小旅行以及金针花祭，配合国家政策的振兴券，应该可以有很多的火花，为部落商家玉里带来人潮以及钱潮。只是说有这个振兴券，怎么去活络这个活动，金针花祭、丰年祭，做一连串的连结，让这些振兴券能在我们玉里镇能消费。我的构想是这样，所以请科长回去想看看能不能把这些钱都带来玉里镇。玉里镇公所回应，会再回去审慎的去规划跟思考如何来运作，会带来更好的效益。现在部落小旅行的经费已经核拨下来，一定会把振兴券的活动跟小旅行做结合运用，内容执行的部分会在会后跟代表会来报告。记者高松松玉镇采访报道。